这个房子要不要住？不是很舒服哦，是提醒你哦，空气没有很好哦，除非你前后都不能开窗户，然后空气清净机24小时开，那你花的电费可以解决，没有错，但你自己心里要知道哦。快邀请小房加入 LINE 群组，和亲友一起找寻最适合你的房子。这个是板桥的南亚南路，这个是亚东医院。好，亚东医院的正对面是捷运站跟一整排的远洋加州，就是好啦，你明知道医院在这里，你住对面，对不对？那送医比较快，不是这样。老人家不能住在这个地方，因为老人家听到说哦医哦医，就觉得某医某医，就觉得啊换我了，下一个是来抓我，载我回去了。老人家都这样觉得，所以老人家不能听到那个救护车的声音，会觉得救护车是来找他的耶，他会觉得哦，我心脏我说话啊，我被吸了，他来找我了，拜拜，这样整天疑神疑鬼哦，受不了。同住家人会很辛苦，所以这个顶多年轻人住，然后年轻人呢白天工作，你也感觉不到亚东医院的存在。到了晚上呢，啊，没办法，急诊室就在这边了，所以他该偶一偶一，你得偶一偶一，所以这边习惯，所以有一些医护人员会住在对面的社区，因为很近。走路过去就到，那加上说远洋建设盖的也没有多差，所以这批房子还是能够卖得掉，因为附近都是远东，都是同一个产业啦。因为亚东也是徐旭东嘛，远洋也是徐旭东嘛，整片都是徐旭东的世界。当年他爸爸打了很好基础，这边全部都是徐旭东的天下。好，所以你说啊，十位哥，我是医护人员，我住在医院对面没有关系，我忍耐一下，反正我习惯，我上班也在这里，我没差，对不对？是这样的吗？这个房子的背后，我跟你讲说，一边高架桥，一边医院，所以背后当然是高架桥。所以高架桥看到的世界是这样，啊、哦，这排是远洋加州嘛，一点点树就是这个是高架桥，六五快速道路。所以呼啸而过的车子，你看，你前面已经是医院了，你想要呼吸，想说啊，疫情期间不要开窗户比较安全，你后退看一下，怎么都是车子。车子的臭味，咻咻咻，在那边飙车，因为这边很好飙，这边的测速相机没有很多根，大概只有三根吧，因为我常走这条路。开这条路没有测速相机，这么是飙的100、120随便飙，因为反正你知道认了几只而已、啊，所以这个味道也不是很好。然后这个是高架桥，所以这个房子几乎都看得到，没有很舒服吧？如果说医护人员回家还要这样子的一个品质，那你就要考虑说这个房子要不要住。不是很舒服哦，是提醒你哦，空气没有很好哦，除非你前后都不能开窗户，然后空气清净机24小时开，那你花的电费可以解决，没有错，但你自己心里要知道哦。最新影片都在好房网 YouTube 频道，记得一定要订阅哦，打开小铃铛哦，第一时间收到最新通知。